之前我们讲了日本的天皇一家，讲了埃及的法老一家，今天我们再来聊一下抽象的英国王室。首先还是来看一幅简单的关系图。英国有一任国王叫做亨利八世，亨利八世的哥哥叫做亚瑟，亚瑟的妻子叫做凯瑟琳，而凯瑟琳的丈夫是亨利八世。亨利八世还有一个妻子叫做简，这个简是谁呢？这个简是他妻子安妮的侍女。那这个安妮又是谁呢？这个安妮是他妻子凯瑟琳的侍女。另外这个简还有个兄弟叫做托马斯，托马斯有个妻子叫做帕尔，而这个帕尔的丈夫又是亨利八世。除此之外，亨利八世还爱上了安妮的姐姐玛丽，爱上了玛丽的堂妹玛格丽特，爱上了玛格丽特的表妹小凯瑟琳。说实话，上述的关系不算复杂，就是有些抽象。那它到底抽象在什么地方呢？我们之前说到过，不管是古希腊的贵族，还是老罗马的上三旗，都普遍将婚姻认为是一种手段，和妻子结婚是为了应付工作。从这一点上来看，英国王室算是学到了他们的精髓。就拿维多利亚女王来说，她一共有着9个子女，其中长女嫁到了德国，后代成为了德国的皇帝，长子的后代成为了英国国王，次女嫁给了老德国的王室，次子的后代成为了罗马尼亚王后，三女的后代是瑞典的太后，三子的后代成了瑞典的国王。通过这种婚姻手段，她的后代控制了英国、德国、俄国、希腊、瑞典、丹麦、西班牙等几乎所有欧洲国家的王室，可以说把婚姻这种手段发挥到了一个极致的水平。从表面上来看，这种婚姻是为了保护血统，但说到底，这种婚姻就是为了结盟，为了保证权力的更迭。所以在他们看来，婚姻确实不算爱情。既然婚姻不是爱情，那什么才是爱情？什么才算爱情呢？他们认为情人才算真正的爱情。所以你结婚了不等于你恋爱了，你恋爱了也不等于你要结婚。而这种特殊的情人观念就造成了一类极为抽象的事件。因为国王有着谈恋爱的需求，所以有一些大臣就会主动把妻子和女儿送给国王，让他们去充当国王的情人。这样国王得到了爱情，大臣得到了权力，真正实现了婚姻和爱情之间的融合。而因为国王的情人也有可能是别人的情人，甚至是别人的妻子，国王的私生子也有可能是别人的儿子，别人的血统。所以久而久之，为了避免这些来源不明的私生子引发一些继承战争，国王和教会就逐渐达成了一个共识，做出了一个明确的规定，只有国王和正妻所生的子嗣才有着绝对合法的继承权。但这里显然出现了一个 bug， 这个 bug 就是国王和正妻如果没有继承人，那怎么办呢？那权力就只能转移给国王的亲属，或者是随着国王女儿的婚嫁直接转移到其他的家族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一些生育能力较强的家族，比如哈布斯堡家族，就依靠吃绝户的方式成为了欧洲霸主，而一些生育能力较差的王室，比如英国王室，就会不断的出现绝嗣的情况。而我们开篇所提到的亨利八世所面临的就是这么一个局面。首先，亨利八世的第一个妻子叫做凯瑟琳，凯瑟琳是西班牙的公主，她最先嫁给了亨利的哥哥亚瑟，后来在亚瑟去世之后，凯瑟琳又被转嫁给了亨利八世。按理来说，这样的婚姻关系就已经严重违反了教会的规定，但教会的规定是教会规定的，因为凯瑟琳背靠着西班牙王国，教会很认真地考虑了这层关系后，就灵活地挪动了一下规定，允许凯瑟琳嫁给了亨利八世。从这个时候开始，凯瑟琳就背负起了传宗接代的重担。为了提高她生育的能力，英国王宫的诸位大师也都各自使出了自己的绝招。医生们让她服用珍珠和金箔，认为这样可以增强她的生育能力；牧师们让她整天赤脚去各地朝圣，认为这样可以让她得到天神的保佑。结果在这些大师的操作下，凯瑟琳6次怀孕，5次夭折，只有一个叫做玛丽的女儿活了下来。之后凯瑟琳没有怀孕，她的侍女安妮·柏林怀上了身孕。这怎么办呢？安妮·柏林不是王后，就算生下儿子也没有继承权。但是想要迎娶安妮·柏林，首先就得和凯瑟琳离婚，这就需要找到一个合适的理由。于是亨利八世就找来了大量的医生和牧师，针对这个问题进行了一番详细的探讨，结果得出了这么一个结论：他们一致认为凯瑟琳生不出儿子是因为神罚，因为凯瑟琳是亨利哥哥的妻子，所以这一段婚姻没有得到上帝的祝福。随后亨利八世就以此为由宣布自己和凯瑟琳的婚姻无效。虽然教皇没有同意，但亨利八世直接就脱离了罗马教廷，宣布自己就是英国新的教皇。那凯瑟琳怎么办呢？凯瑟琳毕竟是自己的发妻，我也不能做得太过分了，我直接就囚禁了她吧。然后他就迎娶了安妮·柏林。从这个时候开始，安妮又背负起了传宗接代的重担。为了提高她生育的能力，诸位大师又都使出了各自的绝招。医生们让她服用一些含汞的药物，服用一些自制的烈性药酒；牧师们又重新布置了她的房间，在各处都悬挂了特制的护身符。在这些大师的操作下，安妮·柏林也4次怀孕，3次流产，最终只生下了一个女儿，叫做伊丽莎白。之后还是同样的剧情，安妮·柏林没有怀孕，她的侍女简怀上了身孕。这怎么办呢？想要迎娶简，首先就得和安妮离婚，但离婚就需要一个合适的理由。于是亨利八世又找来了大量的医生和牧师，针对这个生育问题进行了一番详细的探讨，结果又得出了一个惊人的结论。大师们一致认为，国王之所以没有儿子，是因为安妮·柏林用巫术诅咒了亨利八世，所以才导致了国王的不孕不育。随后亨利八世就以此为由宣布自己和安妮的婚姻无效，但安妮毕竟是自己的前妻，我也不能做得太过分了，我直接就砍了她的头吧。于是安妮·柏林就被以通奸、叛国、制造假币、精神疾病、侵犯女性以及曾和100个男人发生关系为由，被亨利八世判处了斩首。在安妮被斩首的第2天，亨利八世就和简·西摩结成了夫妻。幸运的是，简没有得到大师们的特殊关照，因为还没有等到大师们的做法，他就为亨利八世生下了唯一的儿子爱德华6世。
但是在生育的过程中，因为大臣们的不当操作和频繁的放血疗法，导致他在产子之后就因病去世。得知这个消息后，亨利八世悲痛欲绝，然后就在大臣克伦威尔的介绍下，又爱上了一位老德国上三旗的公主。在见到这位公主画像的那一刻起，亨利八世就认定这位公主就是自己的梦中女神。这个女神叫做克里维斯的安妮，但问题就是安妮的画像确实和她本人有着一些小小的差距，所以在两人见面之后，亨利八世对她的称呼就从女神变成了德国母马，然后在一气之下又处死了给他介绍的大臣克伦威尔。之后又是同样的剧情，克里维斯的安妮没有怀孕，她的侍女小凯瑟琳怀上了身孕，然后亨利又单方面宣布了离婚，转头又和小凯瑟琳举行了婚礼。小凯瑟琳是之前安妮柏林的表妹，这位也是一个爱情高手。除了亨利八世之外，小凯瑟琳还有着至少3个情人，一个是她之前的恋人，被她聘为了宫廷的音乐家；一个是她之前的丈夫，被她聘为了自己的私人秘书；一个是当时的大臣，叫做卡尔佩珀。最终小凯瑟琳被政敌告发，但问题就是该怎么定罪呢？给国王戴绿帽这个罪名说出来确实有损王室的威严。于是在一番激烈的讨论之后，大臣们得出了一个这样的结论，说是小凯瑟琳使用了一种爱情药水，迷惑了亨利八世，导致国王没有认清他的真实面目，这才造成了之后一系列的悲剧。随后小凯瑟琳也被判斩首，在斩首之前，他说出了自己最后的遗言：我是作为王后赴死，但我更愿意作为卡尔佩珀，也就是隔壁老王的妻子赴死。亨利八世的最后一位妻子叫做凯瑟琳帕尔，这个凯瑟琳帕尔是他妻子兄弟的妻子，她先后有着4任丈夫，同时也是亨利八世的妻子和情人中为数不多的能够善终的几位之一。当然，主要原因还是在他们结婚的3年后，亨利八世就因病去世，此后又出现了一些抽象的关系。在亨利八世病逝之后，他唯一的儿子，也就是他和第3任妻子简所生下的爱德华6世，成为了英国新的国王，而他的遗孀凯瑟琳帕尔则嫁给了托马斯西摩。这个托马斯是简的哥哥，另外简还有一个哥哥叫做爱德华西摩。因为爱德华6世的身体不好，所以爱德华西摩就做了如下安排：他让外甥爱德华6世娶了自己的养女简格雷，然后又计划让弟弟托马斯去诱惑亨利八世的女儿，也就是他的外甥女伊丽莎白。如果这种联姻成功的话，那国王既是他的外甥，同时还是他的女婿；王后既是他的女儿，同时也是他的侄媳；公主既是他的外甥女，同时又是他的弟妹。这样一来，在爱德华6世病逝之后，自己的家族不就黄袍加身，成为英国新的统治者了吗？不过最终他还是没有成功，因为有一位叫做约翰的大臣识破了他的计划，并且一举平复了这场叛乱。但是在平叛完成之后，约翰又转头开始了反叛，他让当时的王后简格雷和自己的儿子秘密举行了婚礼，然后又劝说病重的爱德华6世传位给当时的王后，也就是他的儿媳简格雷。这样一来，在爱德华6世病逝之后，自己的家族不就黄袍加身，自己的后代不就成为新的国王了吗？不过最终他也没有成功，亨利八世的长女玛丽识破了约翰的计划，并最终平复了这场叛乱，成为了英国新的女王。在玛丽之后是次女伊丽莎白，同样也成为了英国的女王。而这位女王就是大英帝国的奠基者，真正开启了英国的黄金时代。也就是说，亨利八世一共有3个继承人，3个连续都成为了英国国王，结果3个都没有留下子嗣，都铎王朝还是以绝嗣告终。那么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，我是白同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